好，我们还原事故现场，来找肇事原因到底是什么？是车速过快，还是有疲劳驾驶的问题，或者是这个路段本身它就很危险？刚刚听到驾驶说，是因为踩不到刹车才会撞上山壁，可是乘客却说，当时是下坡路段，车速是明显过快的。目前初步调查，这辆游览车都有近期的检查，驾驶也没有超时。我们就特别问了其他资深的驾驶，他们在猜，很可能是司机没有打低速档，或者是使用减速器，才会发生刹车失灵的状况。重新回到车祸现场，路旁摆放三角锥恢复杆，原本在路旁的提醒号志也被撞坏，倒在路旁。游览车零件散落在旁边，车上乘客的随身行李因为撞山壁意外遗落现场。严重的死亡车祸到底怎么发生？事发地点是下坡，也是转弯。受伤乘客说，当时车速很快，连续三个转弯司机都没减速。同行的司机说，如果下坡路段没使用低速档，很容易酿祸。下坡本来就是那个减速器或者是低档速啊，那可能没有用到减速器啦。如果你踩刹车，不用两分钟，你刹车就失灵，因为车重嘛。也有人怀疑是不是疲劳驾驶导致车祸意外，而调查发现，这一名驾驶当时才开车三个多小时，应该没有超时。驾驶在案发后曾经说，是因为踩不到刹车才会撞山壁造成车祸，但是事发现场地上有长长的刹车痕迹。调查发现，这一辆游览车车龄才三年，在今年年初定期检查合格，目前看起来符合规定。因为发生地点是下坡，又刚好是弯道，质疑路段是不是太危险，应该要改善。交通部长也做出回应：这个路段哈，他们总共有12个限行啊比较不良的啊，也进行过改善啊。那这一段是没有在那个原来的范围内啊，所以不是因为限行的因素。所有的物证跟人证啊，都跟警方跟那个运难会在研究、在调取以及询问当中。宜兰地检署成立专案小组，目前已经搜集相关资料，还有证据，要尽快厘清事故发生的真正原因。华视新闻刘玉君、张淑明、张正慧报道。